老板，钓鱼条鱼奖励1000块钱，这话是你说的吗？是我说的啊。什么鱼啊？奖励1000这么高？我跟你说啊，最近我鱼塘出现一批水虎鱼，把我海鱼全咬伤了。水虎鱼啊？啊，海鱼它都能咬伤吗？对啊。耶，那水虎鱼是什么鱼呢？水虎鱼是不是水中老虎啊，表哥？满嘴尖牙的。满嘴尖牙啊！啊，那我想问一下，就是这个水虎鱼的个体大不大呢？这个我不太清楚，反正我100多斤的龙趸都被它咬伤了。我请了好多高手过来，都钓不到，都把我急死了。100多斤的龙趸它都敢咬啊，它都能咬伤啊？对啊。哎呦我的乖乖！哦，那行啊，老板你也别太着急了，我这1000公里跑过来了，我肯定帮你把这个问题解决了。那好啊。那钓起来了，我这些水虎鱼我能不能拿走？那肯定拿走，你钓多少拿多少。实话是你说的啊。还得奖励啊。对。这里全程录像拍着的，老板你说话可得负责任哦。绝对负责任。好，行，那我去给你打工了啊。好嘞。OK。风水轮流转，从来都是我给老板钱，今天搞反了啊。这种高蛋白的饵料啊，它长牙齿的鱼都喜欢吃的。今天用海水来泡一下这个泡泡球，现在把这个伴侣加进去，调整一下水比，让这个饵料的状态更稳定，复购性更强，给足这个水虎鱼攻击饵料的时间。OK， 开整。开干今天用一只7.5米的垂成决斗大物，16号的主线，10号的大力马。老板，哎，票子准备好了没有？放心啊，我全包鼓鼓的。哦，我真希望你把那个水虎鱼钓上来，不然我那个海鱼就遭殃。老板，包在我身上啊，你就在边上等着，好不好？好了，钓起来你就要兑现承诺啊。这种攻击性比较强的鱼，一般都喜欢吃接口。全神贯注把这个浮漂给盯着，稍不注意就要黑漂了啊！哎，接了！我说的啊，喜欢吃接口。哎，哇，你看那个水花，我的天，我的乖乖，10号大力马双切啊！我的天啊，你看啊，这高手来我这里都说高手，结果一条钓不上来，我看还是算了吧，回去吧。哎呀，你慌什么？老板，这才第一杆是吧？我马上换装备。好，那我看你啊。现在用的是14号的大力马，这个别说钓鱼了，它就是头牛我都能给它搞得起来。来嘛，你再给我切了，我的乖，真猛啊！10号大力马秒切，来，再给我接，又接了，稳住！哎呀！哎，怎么了？又切下了？哎，老板，你不要在这里影响我了，好不好？你坐在这里，我压力有点大，你该干嘛干嘛去，行不行啊？不要影响我，好不好？好啊！高！哦，这回是又切了。现在我用的这个线的号数是我有史以来用过最大的线了，50号的 P1，我相信你还能给我切了，再切我直接退出钓鱼界。表哥你不冲动哦。放心，切不了了。喂，又是接了，这个你切得了了，这个你能给我切了，再切我直接退出钓鱼界。表哥你不急，那段我不剪出来就行了。好悬啊，表哥，我差点儿。切没切？我的妈呀，钩子拉断了！哼，一个钩拉断了，还有一个钩拉直了。这个钩拉断，这个钩拉直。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啊？这钓了这么久的鱼啊！
今天是最狼狈的一天啊！来，现在这个钩子我让你切啊，我们只钓这一竿了啊，钓不钓得起来我都不钓了。哎，你快，直接接了，到水皮就接了。来，这下你跑得了。哎，快！10号给我切到14号大力马，再把钩子给我拉直。我什么鱼啊？快去把抄网拿过来。好，抄网哈。应该就是那个水虎了，好凶啊！这个鱼，好痛啊！杆子、线组、钩子全部都没有问题了，这它跑不了了。我往这边来，老板，抓准机会你就薅线啊！还发力没有？不要搞掉了啊！哦，怎么是个龙趸呢？你怎么把我龙趸钓起来了？哎呀，哎，快线抄起来，线抄起来！哎呀，抄起来没有？哎呀！哇，你看吧，还高手！我叫人来钓水母鱼，把我龙趸钓起来了。这样，老板，我今天也被你这个鱼搞得确实有点崩溃了。要不这样，我今天就先回去休息一下，明天我再继续过来钓，行不行？这样啊？啊，明天我再帮你。拿把账结一下，500块。啊，500块啊，结一下账。你不是说钓鱼不要钱吗，老板？是啊，是不要钱啊。啊，我龙趸也不要收你的钱啊。本来我那个鱼就被水母鱼咬伤了，你还切线切了好几回，把我的鱼又勾伤了，又雪上加霜了。那医药费你要给吧？医药费啊？没钱了，500块。行，老板。啊，300。钓个鱼，切线呢，还给医药费，我真的是服你了。行啊，老板，你是这个啊，行。明天我继续来哈。好，放心。行，明天我做好充分的准备。哎呦，高手！过来了啊。好了，收到了。